一级狗，就像我们 DK 是真的变一级狗过，非常非常酷啊！No sir, no sir， 我是老师，我们今天又要来继续我们的 DK 斗，好不好？然后呢，今天要玩的东西啊，我觉得应该不会有人期待，但是我觉得我还是想要测试看看，好不好？昭和的一个卡梅莱达，昭和的卡梅莱达系列商品其实基本上很常见啊，基本上从 W 那代开始，尤其是 W 那个盖亚 Memory 啊，非常非常可怕，基本上把所有音效收在里面。可是呢，这个是过了50年而产生出来的一个救急结晶的腰带，好不好？这条腰带基本上跟我们一级狗的腰带可是有得拼的啊，老实讲啊。所以呢，我们今天就来测一下这个50年后腰带啊，搭配我们昭和时期的卡片会发生什么事情，好吗？光角色卡就这么厚啊，所以呢，你们知道它基本上收录的非常非常完整 ，RX 的2个衍生都有。我们现在稍微来看下这一次的卡片啊，第一张卡片就像是我们的 Kamen Rider 一级狗，因为由于他们是同一个系列，所以大家拿出来一起讲，就是1号跟我们的2号的部分啊。其实这边看起来，我个人觉得不知道为什么2号一直给我一种比较纤细的感觉，所以2个其实看起来算是有鉴别度，不会是说2个看起来一模一样啊。因为由于他们同系列的嘛，所以呢，他们背后的标志啊，这样是完全一样的，这样给大家看一下。基本上1号就是奠基我们所有的基石，也算是所有骑士的一个起点啊。只是这一次让我比较遗憾的点是，他们这一次并没有收旧1号跟我们的樱岛1号啊。我本来期待说这一次的 EX 卡应该会有这2张啊，可能是因为他们音效过于类似，所以才没有出在里面啊，比较小遗憾，比较小遗憾。一级狗，就像我们 DK 是真的变一级狗过，非常非常酷啊！看出来是有简化过的，就是摆完姿势然后跳起来飞过去那种快速变身音效，我个人感觉啦。一级狗必杀技。哇，这就是最经典，跳过去翻滚，然后给人家一个 T 啊，这样子。2号。1号跟2号听起来音效差蛮大的，老实讲，2号整个听起来更加轻盈的感觉啊。2号。因为1号、2号本身的必杀音效就比较相似啊，所以呢，没有做出明显区别是很正常，好吧？我们等一下期待下面一张啊。然后呢，这应该算是昭和骑士的一个顶点啊 ，Kamen Rider V3。紧接着我们 Kamen Rider 系列做的下一部作品啊，他的家人被怪人组织所杀，被 Kamen Rider 1号、2号所救啊，希望1号、2号可以让他变成改造人，让他成为 Kamen Rider。可是毕竟1号、2号是正义的使者嘛，所以不希望他受到这种痛苦啊。但是在某次事件的时候呢，我们的1号、2号潜进去时发生危机时，是由我们这一位来去拯救他，但是拯救的当下他身负重伤，所以我们1号、2号没有办法，只好把他变成改造人，拉成我们的 Kamen Rider V3， 好不好？这样正义的骑士就诞生了，跟我们1号、2号算是蛮深的渊源啊。跟大家备注下，昭和骑士每一代骑士其实连贯性算是高，好吗？这个话就是我们的 Riderman 的话，就像这是从 V3 这个影集里面出来，然后它的背后标志啊，差不多长这样，给大家看一下 V3。V3。好，各位，这不就来了，好不好？虽然听起来很像，但后半段完全不一样，那个必杀技长度也是不一样，所以到时候这一次的昭和时期的必杀音效都是有做完全的特化。来的们。Riderman 我记得印象最深刻是因为我们之前在做盖亚机体的时候，变身最后一段是将头盔给戴上啊。我个人感觉 G3 应该是有多少是有参照我们的 Riderman 啊。必杀技。好，人家是真的很朴素，好吗？再来换我们深海的改造人 Kamen Rider X， 他也是改造人的一个设定啊，然后一样是被我们神秘组织袭击，只是这一次他改造地点改到我们的深海里面，所以呢，这一代 Kamen Rider 还有一个特色，就是它可以在海下里面高度活动。所以简单来讲，它的设定有点像是深海潜水装备的一个 Kamen Rider， 因为昭和骑士的连接性嘛，所以呢，这一位跟这位也是有关系的，他有将自己一部分装备给我们的 X 啊，让 X 能力更加提升啊。Kamen Rider X。必杀技。
它应该是有包含它在荡体操时在转的时候那个音效啊，算是 X 的一个大特色啊。然后呢，再来换我们的 Kamen Rider Amazon 啊，算是一个比较回归原点的骑士啊，更加原始、更加昆虫、更加怪人化的一个骑士啊。然后呢，为什么会有这位骑士诞生？其实有一半是 X 摔死，因为毕竟当年1号，然后 V3 播完之后呢，如果你又再播一个类似的，想必人气都会下滑。所以呢，我们 X 在半年播毕之后呢，做了一个类似回归初衷的一个 Kamen Rider， 我们的 Amazon 因此而诞生，所以 Amazon 才看起来比较异类一些啊。然后后续的 Amazon 也是有参照这样的一个设定啊。Amazon。必杀技。不愧是 Amazon 音效听得特别豪华，毕竟它可是有跟我们迪克做实际的联动啊。再来换我们的一个 Stronger， 跟大家背出来 ，Amazon 前作也只播了24集就毕业了。强人这一部的话，基本上也是跟往常差不多的一个设定啊。好友被抓进去改造而死，所以他为了要报仇啊，也让对方故意抓自己过去改造，趁要被洗脑之际，改就逃出去，与我们的黑暗组织进行一个对抗啊。可是 Stronger 我觉得这一代比较亮眼一点是，它有出现女骑士，我不确定在更之前有没有女骑士，但是这一次的电波人啊，我个人觉得算是蛮亮眼的女骑士，好吧。然后呢 ，Stronger 这一代还有一个特质就是，它有出现一个比较明显的强化形态啊。虽然在1号的时候有出现过从原本的旧1号引导1号，然后这样上去嘛，战斗中途改变形态在1号是没有的，可是这一次的话就有，好不好？然后呢，这个形态的话就是充能形态，可以让它在1分钟之内达到非常强悍的一个战斗能力啊。我不确定是不是首次，但是算是蛮惊艳的一个设定啊。Stronger。第一位卡布斗型的一个骑士啊，就是甲虫型的骑士，充能形态啊。这样子弄下来，他应该算是首位拥有强化的一个骑士。如果1号的那个樱岛啊，还有旧1号不算的话，必杀技。首位会飞行的骑士啊 ，Skyrider 的话，这一部的话就回归到年番了，好吗？也算是第一位拥有飞行能力的骑士啊。比较老的玩家应该没有办法接受啊，因为Kamen Rider说实在，其实从以前到现在，永久飞行的说实在也没有几个，好不好？通常都是靠一些临时的强化装备，然后可以微微做到飞行这样子。可是这个话就不太一样，这个话它主打就是飞啊，它的能力就是飞行啊，所以呢，也算是让蛮多人没办法接受的。也有可能是因为他的没有办法接受，所以导致后续骑士就比较少出现会飞行的一个骑士啊。这一代的话一样是被改造成我们的改造人啊，因为基本上都是昭和时期一个设定，但是他这一代比较特别一点，他们并没有任何的复仇，就是单纯的正义之心要对抗邪恶，就这样一样。会飞的骑士 Skyrider。使用他的必杀技。我真的觉得他们有把每个音效做个专属化，真是好扯哦！这真的是这一次一大看点啊。再来的话，我们的 Super One 这一代的话就加入了比较高科技感的设计在里面啊，因为它里面设定有太空，然后呢，重点是呢，它还有加入拳法的元素在里面啊。然后它比较特别一点是，它是属于自愿接受改造的并不是那种半强迫式的。Super One。必杀技。哎呦，有开始越来越长、越来越长的趋势哦。然后呢，算是出自于我们的杂志连载跟剧场版限定的一个骑士啊。Kamen Rider Z-Cross， 跟大家讲它不是 ZXO。然后呢 ，Z-Cross 我完全不熟，我只知道它是一个类似忍者设计风格的一个骑士啊。所以它设计整个看起来就很像日式和风的一个忍者，我发现 Z-Cross。必杀技。然后呢，我们
们的太阳之子啊 ，Kamen Rider Black，就让大家都很熟啊，就是他们两个同时被抓走，他们两个是同年同月同日生的一个兄弟。可是，在中途的话，我们的男主角逃脱了，但是他的兄弟就被我们的 Shadow Moon， 所以他们两个就进行一个对战，一个想要消灭对方，一个想要拯救对方，以这样的故事进行一个展开，然后并且还要对抗我们的黑暗组织啊 Black。真的都好短哦，这个很明显，因为 Black 我们之前有做过嘛，真的就是因为DK 有画嘛，所以音效稍微简短一些啊。必杀技，但是必杀技就很豪华了。剧场版的万年反派啊 ，Shadow Moon。然后呢，再来是非常罕见的一个续作骑士啊 ，Kamen Rider Black。RX Black 的一个延续啊，算是真正首次导入了形态转变的概念，就是大幅度的变化。愤怒王子、生化骑士啊，就像是采用水的力量；悲伤王子、机械骑士啊，就像是采用火的力量啊。虽然我们的 Slonga 的话有类似转变形态的一个能力嘛，但是没有明显区别啊。可是我们的 Black RX 就非常明显，好不好？而且重点是我还记得小时候我有买过这个的那个软胶，没有记错的话，到时候有机会可以翻菜给大家看一下。Black RX。哇，这个就演很多，就要砍到这阵子他最经典的那个音效啊！切换形态，再切换一次，必杀技。演出相当华丽啊，但是不是太阳剑有点可惜啊。然后呢，Kamen Rider每隔一段时间就会出现一个反璞归真啊，这个就是好不好？而且这位骑士可以堪称我们作者真正心目中最完美的一个骑士啊，就是我们的 Kamen Rider 真啊，骑士也等于怪人，这个点就要在这边就发挥得非常好，好不好？他的话设定一样是改造人，只是呢他改造方向的话真的是往怪人的方向做改造啊，所以他看起来才会这么的一个特殊啊，真的好丑啊！只是他比较可惜，他是以一部电影版的方式做一个播出啊，这算是比较返璞归真的一个骑士啊。有，它整个音效听起来有比较原始化一点。必杀技，它的必杀音效也听了，感觉满满那种生物感，就那种伺机而动那种必杀音效感觉啊。然后呢，再次来到它下一部电影版啊，因为呢这时期基本上就影集就比较少，都是以电影版的方式做一个推出啊，可能就是休息一阵子吧。这一位的话就像是我们的 ZO 啊，也算是比较返璞归真的一个骑士啊，第一次跟万代做个合作啊，也是从这个时候开始踏进来的啊。然后呢，这位骑士哦，我就比较不熟好不好，就这样稍微点一下就好。ZO。必杀技，再是一样比较偏向于返璞归真的一个 Kamen Rider J 啊，但是 Kamen Rider J 相较于前面几个骑来讲，它又是有特异功能骑士，而且算是剧场版超级无敌爱用，只要跟战队联动，基本上它就会出现的一个能力啊，巨大化。对，它就是会巨大化骑士。我们的 Kamen Rider Decade 要变成巨大化，也是必须要依靠它进行一个实现啊。J 巨人骑士，必杀技。
这个怎么听起来这么壮观？这样子的话，我们今天就开箱完毕，好吧？昭和骑士帮大家大致点评过啊，如果有些地方没有补充到，欢迎大家帮我们补充一下。但是总归来讲，它的音效啊，真是很惊艳，B3音效完全没话说，超赞！真的，这一次昭和骑士方面也是非常用心啊。好，所以呢，以上就是我们这一次一个 Kamen Rider DK 的一个昭和骑士篇。如果喜欢，请把在评论区见，拜拜。